我有嘛只讲中国，我前方刚只拍一点点。我说公关猎头怎么2014年4月4号，核能站。16:06所拍摄是5450次，有北回健康文化点的银绿色新闻线号15900星901车往前回撤，还在核能站待命。6:06还是在核能站待命。然后刚有个猎捕有嘛只讲通过。这是901车往前快车，今天跑首航列车，一般已经正式载客的首航列车5450次，然后回去是5450次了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